大家好，我是爱说真话的 Tiger。 在发布其首款可折叠手机几个月后， Vivo 又推出了另一款折叠屏手机 Vivo X Fold 加机型。从名字上来看， Vivo X Fold 加无疑是 Vivo X Fold 的迭代。该机型与前代产品的区别在于更大的电池、更好的充电技术和升级的处理器。凭借其规格，它绝对可以与目前折叠屏市场中占有率最大的三星 Galaxy Z Fold 相提并论。就在前段时间，三星推出了 Galaxy Z Fold 4，所以让我们对比看看 Vivo X Fold 加对比三星 Galaxy Z Fold 4优缺点分别有哪些。在外观设计上， Vivo X Fold 加和三星 Galaxy Z Fold 4尺寸差别较大， Vivo X Fold 加更大更宽，在重量上比 Z Fold 4高出了40克。但出人意料的是， Vivo X Fold 加更薄。在镜头模组设计上，两家的设计语言是延续自家的数字旗舰， Vivo X Fold 加沿用 Vivo X80 设计天圆地方， Z Fold 4沿用 S22 设计，竖向排列三颗镜头。在镜头设计方面，你更喜欢哪一家的呢？ Tiger 中意的是三星家的设计，简单直接，配色方面没什么好说的。不过值得注意的是， Vivo X Fold 加推出了华夏红配色，这也是近年来 Tiger 见到的唯一一款有着大红色配色的旗舰手机，配上皮革背板还是很亮眼的。在内外屏上，两者的区别也是同样明显， Vivo 和三星一个 6.53 英寸，一个 6.2 英寸，差距不大。但三星 Z Fold 自由于机身纤长，相应的外屏也更加的长，远看就好像遥控器，而 Vivo X Fold 加的外屏比例更加合理，内屏也是同样如此。 Vivo X Fold 加的内屏比三星 Z Fold 4的内屏更加大，当然屏幕大固然很爽，但是 Tiger 认为折叠屏手机最重要的就是控制折痕。在这一方面， Tiger 认为 Vivo X Fold 加更加优秀，折痕控制的较好，而三星还是和上一代一样，不仅折痕明显，在折叠时不能严丝合缝的将内屏合起来，这个缺点可以说是逼死强迫症了。但是据说这是为了防水而做的牺牲。不过三星有着 Vivo 所没有的优势，那就是可以使用 S Pen。 S Pen 的支持意味着可以把三星 Z Fold 4当成一台平板来使用，为了让手机使用起来更像平板， Z Fold 4的系统还在桌面放上了刀卡栏，随点随用，办公效率无疑是提升的。除了刀卡栏之外，还有分屏、浮窗、立式交互模式等功能，通过这些功能，平板一秒变成小型笔记本电脑，而且还是可以触屏可以写字的笔记本电脑，就这一点我给满分。虽然平时不会使用，但是一旦要用到，那就是十分方便。性能方面，双方差距不大，因为双方用的都是高通最新的处理器骁龙八加，不仅性能释放优秀，功耗也低。在 Geekbench 五跑分钟，三星 Z Fold 四单核成绩为1351分，多核成绩为3808分，而 Vivo X Fold 加单核得分1271，多核得分4319，这些差距日常使用差距不大，游戏时的性能释放也相差无几。不过就手机设计来说，但是在游戏时，两款手机的使用体验还是很不一样的。毕竟 Vivo X Fold 加比 Z Fold 4充40克，长期使用肯定更累，重40克，堆料肯定更足，因此 Vivo X Fold 加的续航表现要比 Z Fold 4更加优秀。4730毫安时加80瓦快充加50瓦无线充，是 Z Fold 4的4400毫安时加25瓦快充加15瓦无线充所比不了的。不过料更足的并不在续航上，而是在影像上。就影像来说， Vivo X Fold 加是目前影像能力最好的折叠屏手机，它配备了4个后置摄像头，包括超大底5000万像素 GN5 传感器，主摄加5倍光学变焦 IS， 防抖潜望式远摄加4800万像素 IMX598 的114度超广角镜头，以及一枚1200万像素 IMX663 的人像镜头。而三星 Z Fold 4的三摄分别是5000万像素的主摄，传感器型号为三星 S5KGN3， 拥有1.56英寸的感光单元，支持全像素双核对焦与 OIS 光学防抖，还有1200万像素的超广角镜头，以及一颗支持3倍光学变焦的1000万像素长焦镜头。双方的差距还是存在的，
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欢迎您在评论区交流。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，别忘了订阅关注 Tiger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